大家好，我是正风诊所洪岳医师。洪医师，我已经咳了快1个月，怎么样吃药都不会好，我应该要怎么处理？第一个处理就是口罩要戴起来。好，咳嗽超过3个礼拜，就是我们所谓讲的慢性咳嗽了，不能把它当作是一般感冒，可能就要考虑是不是有一些其他的原因这样子的。那很多人都是因为流鼻水、鼻子过敏啊、鼻窦炎这一些引起的慢性咳嗽。那有一些人说有胃食道逆流也是常见的原因，还有一些过敏性疾病，比如气喘，像一些抽烟啊，或者长期吸入一些粉尘、污染物，都可能会引起民众比较担心的，可能肺部有什么肿瘤、肺结核。那这一类的，我们在诊断慢性咳嗽的时候会想到的一些原因。那洪医师，我这样子的话，我需不需要做一些进一步的检查？如果说你是我们刚刚讲的胃食道逆流或者鼻涕道的过敏，吃药通常就可以很快看到进步的结果，所以一般是不太需要去做什么特殊检查啦。气喘对药物的治疗通常很有效，有一些医院或诊所会帮你做肺功能检查。另外还有一种就是一般抽烟造成的所谓的慢性支气管炎或是肺气肿。那这种病人他常常会合并或一些呼吸困难，或是感冒时候会有那个咻咻咻的声音出来，那爬楼梯啊会比较喘。那这种情况需要再去医院或是诊所测一个肺功能，看一下是肺活量有下降。那一般这种情况，如果说肺活量已经开始变差了，那这时候就必须要积极治疗。有一种情况可能要立即照 X 光，就是已经咳嗽一段时间了，而且它有发生一些暴瘦的情形，因为我们比较担心的是肺部一些肿瘤、肺癌，或者说你合并大量咳血，通常就要马上去医院照 X 光片。